城市生活烦扰喧嚣，于是我们努力寻找着内心的平静与广阔。让我们跟随 CC 的脚步，一起西游记。一周绵绵的秋雨，渥太华的气温呢也在逐渐的降低，这个寒冷的冬天马上就要来了。不过在我身后，这些 C5 家中少儿合唱团的孩子们将用他们动听的歌声为我们带来更多的温暖和感动。家中少儿合唱团 Chinese Canadian Children's Choir of Canada， 简称 C5，是由著名华裔音乐家关亚东女士和刘卓敏女士创办的中西艺术相融合的高水准少儿合唱团。他们有着一流的教师和指挥，获得金奖的原创少儿歌曲，以及极富天赋和热爱歌唱的孩子们。关老师您好。哎，你好。我想问您，当时和刘卓敏老师创办 C5 合唱团是一个什么样的原因呢？C5 的创立呢，主要是为了向世界舞台推广中国的文化、语言还有艺术。同时呢，因为孩子们在这儿有这个得天独厚的优势，他们在这儿有多元文化的这种熏陶。所以通过参加这个合唱团，可以很好的一个是学习传承中国的这个语言啊、艺术好的歌曲，同时把西方的好歌曲、好的艺术形式兼容并蓄。 Sing Ontario Festival 安大略省合唱节是安省社区专业合唱团参与的大型合唱节，这是 C5 首次亮相专业合唱节的最后一场课堂排练。 For this particular festival I'm very proud because we're doing a piece in Chinese、and we're doing a piece in French、so I'm working with two of my choirs actually, C5 and the Corps du Conservatoire de Musique de Gatineau、so we're going to put all of those two choirs, those children together to be able to singone piece in Chinese、and one piece in French.、Like, this is beyond just learning the music. We are really building bridges and communicating and connecting communities together、that otherwise would not connect in that way. C5 合唱团是一个多元文化并蓄的团体，他们力图将中国的好歌曲推向西方，与西方合唱艺术相融合，用音乐作为文化交流的纽带。在这里你可以看到琵琶、小提琴和钢琴融合的伴奏形式，听到合唱团的孩子们演唱包括中英法文以及其他语言的歌曲。他们在课堂上有唱中文歌，有唱法语歌，有唱英文歌。对，那您觉得他们唱哪一种歌曲唱得最好？我觉得都很好，都很好。我觉得都很好。对，最主要就是说，是不同的这种语言哈、不同的文化带出来的他们的一些不同风格的一些作品，你能够演绎到位，就都很好。啊，你们今天排练累吗？累。真的很累吗？累。我知道有人说不累哈。哦，那你们今天排练的感觉怎么样啊？有没有进步？我觉得。那你们下个星期天就参加合唱节了哈，然后有没有信心啊？有。哎呀，声音好小，我听不见，有没有信心？有。